我们6月份呢，我们开始学习下雨天一共呢3组文章啊，下雨和夏天，这冰心的呢记忆小读者，还有鲁迅先生的社戏3组现在我们已经是夏天了啊。我们这个开始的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神，主啊，你带领和帮助我们，来学习这个中文的写作，使我们同学们把握中文的表达艺术，能够用中文来服侍主你。我们这片土地上面有14亿灵魂，虽然这个民族在衰落，这人口在减少，但是还是一个巨大的人口，有很多福音的沃土是我们需要去耕种，主啊，让我们借着文字来传播你的真理，借着文字来感动人的心，主啊，怜悯和看顾帮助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好，我们先讲一下那个雨天雨天讲老师，作业你刚才哎，6月份的这个题目是什么呀？我还没听清楚呢，你就翻走了。雨和夏天呢？雨和夏天啊，就这样的啊，看清了没有？不是六月份，刚刚不是还有一串文字吗？就这个文字吗？对啊。不是，还有一篇很多很多的那个字。等一下再讲啊，等一下再讲啊，你不着急啊。一般下雨天呢在我们国家啊。但是全世界也是这样，一个人一般叫全世界。龙的身上有剑。你话筒关一下，哪位同学？话筒关一下啊。一般夏天呢，城市里头啊，它下的雨呢，比农村里头要大啊。因为城市里头那个环境的污染呢，稍微严重一点产生的这种威力啊。唯一站在大气层呢，还是能够形成更多的雨水啊，跟大家讲一下啊。那雨能发电嘛？雨能够发电啊，雨能够发电啊，这是一个常识。但怎么发电呢？我也不太熟啊。这个我是，那雨和风啊都能够发电，但是发的电呢不是很大啊。目前全世界没有人靠着雨能够发电，那风呢也在雨当中风能够发电啊。上次我去广西啊，经过湖南，这个就是山区啊，都有人有利用那个风能够发电。那老么师，那下有雨没有的，人用火发电啊？有用火发电嘛，也就是用煤发电嘛，烧煤嘛，但那个环境污染太严重了，知道吗？是发了电，但是怎么样呢？你烧这个煤，那个烟味啊，对吧？污染很严重。污染城市。污染城市，一般城市要就现在很少用煤发电了啊。我不知道有没有，反正我没看到过用煤发电的这段时间。国家还有没有火啊？煤发电啊？没去收了，我这10几年、20年没有关心了，没有关心这件事情了。那雨呢，分为我们国家雨分为那个4种，一种是小雨啊，一种第二种中雨啊，大雨还有个暴雨啊，暴雨甚至还有大暴雨，就根据这个水量呢，24小时降雨量10毫米以下就小雨啊，10到25毫米之间啊是中雨啊，25到50毫米之间呢。是大雨啊，50毫米到100毫米之间是暴雨啊，100毫米到也就是特大大暴雨啊，特大暴雨啊，这么来的啊，大家有一点就跟大老家师，分享，哎，那雷阵雨呢？雷阵雨呢？雷阵雨是另外一个概念啊，雷阵雨就打雷的时候顺便下雨叫雷阵雨，那看到下雨的量多少，知道吗？看下雨的量有多大。一般雷阵雨的天啊，下来一般都是暴雨天啊，一般都是暴雨天。如果下一天雷阵雨的话，基本上都是暴雨天。你像广东这边的话，那个我见过的那个就是特大暴雨，那个街道啊，就变成一条小河了，
那种感觉啊。那梅雨是什么意思呢？梅雨，就是广东这边啊，梅子成熟的时候啊，就梅雨天，就现在啊，6月、7月份啊，梅雨天的时候，那个房屋呢很容易潮湿，你住那个1楼、2楼的那个很难受啊。我以前到一个弟兄家去啊，他是广东人啊，比我们生活有经验啊，他就用那个抽湿机啊，把那个家里的屋子抽干。哎呦，我说你们家为什么这么舒服啊？他给我看了一下，说我们家用的抽湿机啊。哦，原来是这样子的。我一之前不明白这个梅雨的季节啊。你看梅雨的季节，你在深圳啊、广州，你真是看到这梅雨天气啊。结果屋子，然后楼比较高的地方呢，那高楼顶去你就看不清楚了啊。那山里头呢也是这样的，你走着走着，你好像你进了云山雾绕里头一样的啊，就山了啊。你只能看到附近啊，山脉很远的地方你都看不见，就蛮漂亮的啊。但是你住久了怎么样呢？就很难受。尤其在古代啊，中国人不愿意到广东来，其中一个原因呢，就广东这个梅雨天气啊，北方人受不了，还容易得风湿啊，或者说啊，他觉得就是容易产生一些皮肤痒啊，等等，就是那在北方呢，就小暑以后啊，就是。也是雨水比较多的季节啊，小暑啊，好，然后呢，我就跟大家介绍一下这样的啊常识啊，雨的常识。然后呢，有几篇文章给大家分享一下啊。今天这几篇文章呢，是个普通人的啊，所以啊，作者呢不知道怎么介绍啊。按道理说，读书先读人嘛，对不对？可是我不了解这个作者啊，这是一些生活上的散文啊。大家注意啊，我们前面讲过那个有个作家叫做叫什么名字？我这个是卡住了，写那个夏天的作家叫什么名字？你给我学上个课的夏天的那个作家，我把它卡住了。叫什么啊，名字？放松吗？你们帮我想一想看，我有时候一些名字我说到嘴边上面就卡住了。夏天呢，上一回汪曾祺对不对？汪曾祺先生的，大家注意啊，中国大陆现在大部分文章、散文啊，人家出版的啊，人家出版的都是像汪曾祺这样的文章，就是不痛不痒的。显得生活上的吃喝拉撒的事情，为什么？因为我们国家现在文化禁锢啊，这种专制主义，知道吗？这是个悲哀的事情，人类社会是个悲哀的事情，要么就是文化禁锢啊，要么呢就是文化淫荡，你这两个选择，你这两个选择。禁锢和淫荡之间进行选择，请问你选择哪一个？你怎么选择？老师，禁锢和淫荡是什么意思呀？哎，同学，你问的挺好的，就跟我那以为你个，都就懂。老师，禁锢和游荡是不是就跟那种静止的东西和会动的东西一样？我放荡的东西一样。禁锢的东西就是压抑，就是压抑、压制、禁欲啊。就是说，你写文章，你只能写一些吃喝拉撒，写些美食啊、旅游啊。你看，有很多公务员的朋友圈啊，你周围有没有做公务员的亲戚朋友？有没有？你看他的手机朋友圈啊，微信朋友圈，他晒的东西都是美食啊、旅游啊、小孩子。那么，我们国家作家写文章就是美食啊、小孩啊、旅游，知道吗？要不就反美国啊，要不就反美啊，政治方面反美啊。要不想反美的话啊，基本上呢就三个方面，那就美食、旅游、小孩，就这样的，这叫禁锢。你脑子不敢想别的问题，想别的问题你就出轨了啊，你就惹问题了，就领导找你谈话了。啊，你的文章就会被删掉了，甚至你要坐牢了，
这叫文化禁锢。还有一个淫荡是什么意思啊？淫荡干什么呢？放开啊，男女之间啊。我前两天跟那个老师在一起啊，满口的脏话，满口的脏话。你在电视里头看的，就是彬彬有礼的，很文化啊，文文尔雅的那些啊知识分子啊，那一些啊那些名媛呐，那些怎么样？那些很漂亮的、很潇洒的男的、女的，你知道那私人生活是什么？很淫荡的，满口的脏话啊啊，满口的生殖器啊，男的女的都这样子。然后呢，你能够想象他多放荡、多么淫荡，就对吧？你们小朋友就不跟你讲，你爸爸妈妈他们也听着，他可能听得懂啊。就是这样的啊。至于那个什么同性恋啊，什么那个我们所知道的什么男女性别自由啊，今天我觉得我应该向男人这段时间啊。我们有个同学，一个家长，一基督徒家长啊，女儿送到美国去读高中啊，读高中呢，读着读着，她变成男的，她觉得我自己不是女的了，我觉得我喜欢做个男的，那么呢，她就去做手术啊。这边的爸爸听了怎么样呢？在深圳啊，就过去抽他两啊，跟他说话说来几句，抽了他们女儿一个耳光。你知道抽个耳光代价是怎么回事知道吗？然后他那女儿就报警，当地的警察就把他爸爸给抓起来。那我们弟兄姐妹就为他祷告了，这叫淫荡，知道吗？现在文化就全是文，要不就禁锢，要不就淫荡。我觉得禁锢会更好一点，都不好。都不好，都不好呀，都不好。禁锢让你变得傻啊，淫荡让人变坏。那傻和坏有什么好？我们再看这些文章啊，我这个就讲远了啊，就是这些文章呢，在国内发表的啊，在散文杂志上面发表的。国内有一种杂志叫散文啊，很有名的啊，我不记不得是中国散文协会办的吧啊，隶属于原来的中国啊作家协会啊，用散。现在我以很多年以前我订了这种杂志啊，因为我喜欢文学嘛啊，但现在这十几年因为有手机有网络了，这些杂志呢就没有了。这上面发表的这些文章呢都是很优秀的作家写的，但是写的内容你看一下啊。都是吃喝拉撒，像那个啊汪曾祺一样的，往往这些他只能写这些东西啊，他只不写别的东西啊，就不容易发表，产生敏感词，然后呢上面的领导就查你啊，你查你，你就杂志就给你把它分了的，甚至你原来是作家是什么，把你给开除啊，你工资也没有了啊，你是编辑主编啊抓起来，你有可能这么麻烦是吗？我们有一个弟兄啊，在那个。深圳南方昌啊，就不叫，是叫南方昌，南方了，南方昌啊，对，深圳那个深圳党委办的啊，都比较开放啊，他就是因为在写文章方面啊，比较放得开一点点啊，尺度会宽一点点，也不会太过，他原来是南方就是副主编啊，把他开除了。把他开出来。我见到他的时候，有一次他跟他说啊，他很痛苦啊。那年他妻子又死了，来教会里的听到啊，也信主了，然后跟南方周末的一个记者，一个女记者结婚了。然后我在广州跟他吃过一餐饭啊，他感觉是很难做人的，真的。在中国当作家是非常艰难的一件事情，要不你就拍马屁，拍马屁你良心受不了啊；要不你老是写这吃喝拉撒的文章。啊，我们看这个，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个作家的背景了，当代中国作家的背景，只能够是，你不能够拍马屁，良心过不去，那你就写这些文章啊，看了啊，给大家读啊，今天给凡人的夏天，我受了冬日的寒冷，却抵挡不住夏天的闷热，大雪飘飘，滴水成冰，可以加点衣服，可以烤烤火炉子，猪肉白菜。豆腐粉条咕咕嘟咕嘟咕嘟的冬着啊，
这个这词语显得很美啊，这语言显得很美，这些人都很有才华的啊。老师，可是在中啊哎，那是顿啊顿啊顿着啊，谢谢你啊，咕嘟咕嘟的顿着啊，这是啊小酒很滋润的喝着，嗖嗖的拢分全当过眼烟云啊。这是他回忆冬天的日子啊，夏天则不行，袭人的热浪随处溜达，穿的再少，哪怕脱得上下不剩一根丝，照样热得够呛。再好的酒菜都失去了以往的诱惑。带空调的房间自然是个好去处，可面瘫头疼你的房子点，就是空调病啊。我羡慕水中游来游去的鱼，在他们那凉快的世界里断然不会有炎热的概念吧。这是啊，我后面的话是我写的。很多人习惯骄阳似火，很多人习惯用骄阳似火形容夏天的温度。今年的夏天让我感到了火烧火燎的滋味，心中是否放着一点柴火，呼呼冒着火苗从里往外烧，从脚后跟头发烧，哪里都是热的，都说心静则凉，那就静静的待着什么都不想。可三分钟五分钟竟多一袋眼功夫，汗水就从每个毛孔往外涌，身上如同爬满蚂蚁，哪里静得下来。大家注意抄写一些好词好句啊，热播的电视剧少了吸引力，网上新闻没了兴趣。我想起老家井里的凉水，喝上一口。哎，读得有点太快了。哦，慢。喝上，谢谢。喝上一口那透心凉快的感觉。办公室里的吊扇欢快的转动，散起来的风热乎乎的，站在吊扇下面效果也没好到哪里去。拉开窗户，热气扑来，赶紧关上。外面的树梢纹丝不动，急忙吃几口饭，炎热让我少了若干胃口。宿舍像个梦幻，昔日躺在床上那种惬意和舒服荡然无存。脊梁跟凉席，黏糊糊的粘在一起，翻来覆去如同烙饼般折腾上一阵子。上班时间到了，烧烤摊的生意火得不行，小城里的烧烤摊从百上千了，往年的烧烤摊似乎没有今年多。不带夜幕降临，穿着拖鞋短裤，敞着胸脯，三三两两开始聚堆。啤酒要冰的，大声吆喝几声，心里的热气吐出一些。今年真热啊，不止一个人感叹，烧烤摊深夜不上，回家睡不着，还不如在外面凉快。家里的空调和电扇今年彻底派上了用场，儿子一向耐热，那个台式电扇足以让他过去夏天。今年夏天他熬不住了，怎么这么热，开空调呗。他很自觉地出去买了遥控器电池。我卧室里的电扇整夜转着，离床只有几尺远，迎面吹一种侧身啊，这里呢应该搞个动号就比较好。然后在风扇的转动声，哎，你说，就是说这个凡人的夏天会发到群里吗？已经发到群里头了啊，凡人的夏天发进去了，都发了啊。一天，我听到窗外轰隆的雷声。心中祷告吧，下雨吧，下雨吧。雨滴打着窗户，那简直是一阵天籁之音。我枕着雨声入梦，梦热把我闹醒。雨声停了，
电扇不转了，深夜停电了，终于下雨了，温度会不会降下来呢？啊，这篇文章写的啊，文采真的是很好。你别看这些普通人呢，不是很有名的作家啊，真不是很有名的作家。我想给大家推荐呢，这文笔真好啊，很有才华。可是啊，可能是生不逢时，又生不逢地啊。就文章呢，没有写一些啊好的题材的内容。所以我这作家，我为什么推荐？我不认识他啊，真的文笔很好。把这个夏天的这个凡人的夏天这个凡字啊，它进行的字啊，我们首先把这个字认识，同学们，我们啊，这些字啊，大雪飘飘，滴水成冰，大家一点嘲笑了啊。然后那个粉条啊，东北人啊或者北方啊，冻粉条吃啊，我们南方很少这种冻啊，就猪肉粉条嘛，因为是东北那边冻啊，就咕嘟咕嘟的懂着那个形容词啊，这个形声字啊，非常美的啊，咕嘟咕嘟啊，咕嘟咕嘟的那种啊，那种火锅的声音呢，都给写出来了，精彩不精彩？然后那个冷风吹的嗖嗖的冷风啊，很精彩的嗖嗖的冷风啊，过眼烟云啊，袭人的热浪随处溜达，好像个人一样的啊。好像个人一样的随处溜达啊，这夏天啊和冬天的对比啊，这文笔真的是好，显得啊，我都要好好跟他学习啊，我觉得我写不好这么好的文章，啊，虽然他是个不知名的作家，我觉得比那个很多有名的作家，比民国时期啊那个什么，甚至什么冰心他们都要写得好。但是他生活在这个社会里头，他不出名。民国时期那个一百年前中国的文盲比较多嘛，难得有几个写文章的啊，稍微写得好一点就容易出名。你现在文章写得很好，也没多少人看，因为网上大量的文章可以写啊。而且这种题材啊，没办法，在中国是这个文化进步的环境下面呢，他写啊，你这伟大的作品呢很难出来。很难出来啊！我不能说没有，很难出来，早就被压死了，就石头一样压着。很多人习惯骄阳似火，骄阳似，好像骄就是骄阳，就是很猛烈的太阳。但中国人不用猛烈这个词语，骄啊，好像很骄就是大的意思在什么？一个马字旁，骄原意是身高六尺的马啊，这古代一尺相当于七寸啊。身高六尺的嘛，就是骄嘛，啊马一叫啊，这看到没有？那这马呢就是骄啊，骄傲骄傲，就像马一样的扬起头，我比你高，我比你厉害啊，这就是骄傲，这骄阳似火，哎呀太阳好像很骄傲啊，或者是很高大的那种，太阳很猛烈啊，很刺激人啊，所以叫骄阳似火，你看这形容的特别到位啊。火烧火燎，什么叫火烧火燎的感觉呢？大家夏天有没有去烤过火啊？夏天烤火不？夏天我就烤，夏天烤过火。夏天烤火不成人肉干了？我跟你讲个故事啊，我们以前呢，我们没有煤气啊，我用那个木柴烧火。冬夏天要不要吃饭？夏天也要吃饭，对不对？那夏天要不要吃饭？要吃饭，你要煮饭了，谁去煮饭？没有煤气的时候，夏天也要煮饭，那谁去煮饭？嗯，那同学你说说，谁去煮饭？那人很重火，夏天煮饭的滋味我就受过，就是火烧火燎的感觉，热的你满头大汗你还做。在中国古代这苦差叫火头军啊，在部队里头当兵的要吃饭嘛，当兵的吃饭，在外面吃饭的话，那谁去煮饭给他们吃？火头军啊，火头军
现在好一点了，有煤气啊，现在煤气好煮一点，国家少柴火，那火烧火燎的味道就是那个味道，然后呼呼的冒着火苗啊，那火苗的声音呢，在那风中去吹的那种感觉，呼呼的感觉啊。那么汗水热的时候热的什么样子的？你看他形容多好，身上如同爬满蚂蚁的滋味啊。那人热的时候，你知道热的时候热的成什么样子吗？我不知道你跑步没有啊？这那个汗水啊，在那背上啊，背后流，流的时候呢，你又痒，知道吗？又热又痒的感觉是什么样的感觉？就是蚂蚁在你背上呢爬着，那蚂蚁身上有那个一酸嘛？哎呦，你们蚂蚁有没有被蚂蚁咬过，同学们？哎呀，痒到，哎呦，你又抓了，好像不稳一样的，越痒的要死，又难受，哎，真的热那种感觉，就是像特别的烦，包括烦字啊，它描写的很好，你看到。那么凉快的感觉怎么凉快？什么叫凉快？叫透心的凉快，这凉到哪里去了？凉到心窝子里头去了啊！哎，你看这种凉快的感觉就怎么样？写的很传神，很到位啊。热的时候，外面的树上纹丝不动。纹是什么意思啊？就在刀上面磕一下，这痕迹都没有。磕的丝啊，老师，哎，叫纹丝。这边有一个是这样的，我感觉身上痒，但是又不知道在哪里痒的。嗯，刀这里也不对，到那里也不对，就是痒。又热又痒，就是蚂蚁在背上爬的感觉啊。好，你看了，它描写的多好啊。那个宿舍呢，像个木罐。宿舍呢，像个木罐啊，他可能是住单位上面的房子啊，或者是租了房子。宿舍像个木罐，然后呢，没有好舒服，荡然无存。啊，人翻来覆去像烙饼一样的，翻来覆去像烙饼啊。你看这些字语啊，多么有文学味，都传神啊，都传神。然后这个人眼那里的烧烤摊的声音特别好。啊，最幸福的时刻呢，当然还不是吃烧烤啊，吃烧烤是很开心，因为有喝冰啤酒啊，一边吃烧烤一边吃呢冰啤酒，是一种呢夏天呢睡不着。但最幸福的时候呢是夏天的雨啊，你睡在床上突然呢外面下雨啊，那种感觉呢，雨声就像天籁之音。什么叫天籁之音？你知道吗？天籁，音乐啊，籁就是乐器啊。就是自然界演奏出来的声音，那种美的啊，嗯，这是词语的理解了啊，啊，那我们看一下这篇文章的优点。除了语言，刚才我给他顺便讲了语言的优美啊，啊，传神啊，真的是描写的啊，文笔啊，描写的很准确。同时呢，他在表现手法用烘托啊，烘托是什么意思呢？前面写啊，冬天。前面写那个夏天的难受啊，难受，怎么难受呢？热，热得你烦，热得你受不了，热得你吃啊，半夜三更去烧烤。但是这些东西呢，都是一个铺垫啊，都是一个铺垫。最美好的享受，其实很简单，就是在一个夏天的夜晚了，突然下起了雨，天气凉下来，那种感觉是最美好的。这叫下凡人的啊，就等候这个雨水的到来的时候啊，这是什么叫烘托啊？烘托，大家们，你写下来啊。那大部分内容就是描写夏天的炎热，白天热，晚上热啊啊，你啊，热得你无处可逃啊！你是空调嘛？空调让你得什么的面瘫啊啊，让你身体呢得空调病，你不能老是吹空调啊，是吧？电风扇呢不够用啊，吹来吹去了，是门一打开呢，窗户外面传来的都是热风，哇，好难受，是吧？难受啊。那么终于有一点呢，下雨了，下雨了。这边文章呢就是
他写了生活当中的一个普通人的私人的感受啊，一普通人感受。那你说他有什么缺点吗？我也不想太多的挑别人的问题啊。作为一个自然人啊，在社会上面他不认识神的啊，他在这个时候他不会等着祈祷啊，他只把这些无论是下啊啊难受啊啊怪环境，下雨了他也不会有什么感恩的地方啊，所以他是没有平安了、啊。世界上面的人呢、啊，都是随着这个生活啊起起落落的。我们的爷爷，我们的奶奶，我们的姥姥，我们的姥爷啊，我们的外公外婆，我们的父母啊，我们的叔叔阿姨和我们所有属于这个世界上面的人，这些属地的人，他们的喜怒哀乐啊，都是生活跟着生物这些条河一样的吧。这河水呢，起来下去，起来下去，我们呢叫高兴、悲伤、喜怒哀乐，明白吗？他没有平安的。大家知道什么是平安吗？知道什么是平安吗？谁知道？谁告诉我？啊，你不要要讲道理，你讲个故啊，一句话、两句话来形容什么叫平安？什么是平安？小爱人，你的小爱人，什么是平安？哪位同学你知道吗？什么是平安？你理解的平安是什么？又和平又安宁。对，没有说话。和平就平安是什么？当然又和平又安宁，这语文把它拆开来画什么？你只是把这句话给拆开了，你没讲什么意思是？大家知道什么是平安吗？我跟你讲故事啊。老师，我感觉平安就是人是安全很好，然后呢没有受到很多危险叫平安。在世界上是平安，别人也有啊，这不信主的人也有你这种平安。你所说的平安别人有吗？祝你平安，祝你平安，这首歌听过吗？他不是平安，他也没知平安。中国有个保险公司叫平安保险，这不也是平安吗？内心的平安，不管外事。到底什么是平安？肚里的幸福，肚里面就有平安。到底什么是平安，同学们？我们基督里的平安是什么？还是没搞清楚，同学们年纪小啊。我跟你大家讲故事啊，我先讲故事。平安是什么？当大卫和他的人被非利士人抢走了，他的老婆孩子都被非利士人抢走了的时候，别人在那里哭叫骂，大卫靠着耶和华心里有坚固，这叫平安。当天下遭遇饥荒，大家没得吃啊，然后上帝跟以利亚说，你到西顿的寡妇那里去吃，他来供养你。他是个寡妇带着个小孩还来供养你传道人啊，是的，你就去呗啊。然后以利亚就来了啊，要来的时候，寡妇也问寡妇：“你有没有什么吃的？”寡妇说：“我家里就这么一点点吃了，大概一点油啊，一点米啊，吃完了我们死了算了，没关系的。你起来去分享。”以利亚说：“你不用，你把你家里的瓶坛罐拉过来，拿过来告诉我啊。”神就赐福给他，说他的坛里头那米啊，永远的吃不完。在没有给米之前，这个女人愿意分享她的食物，分享她那一点点米，这叫平安。知道吗？这叫平安。然后耶稣和他的门徒过海的时候，门徒吓得起了风浪啊！起了风浪的时候怎么样？门徒说：“主啊，夫子啊，你难道不救我吗？”主呢好像已经睡着了一样，这是一个睡着了的感觉，叫做平安。当亚撒人起来造反，大卫的朋友亚西多福来害他，大卫不得不过约旦河
去逃亡。然而他晚上起来打炮，就视频比视频，但是大卫晚上还能够睡得着，能够安然入睡，这叫平安，知道吗？这叫平安。当保罗坐船到罗马去的时候，遭遇风暴，很多人就担心出危险，不愿意吃东西。保罗说：“你们不会有事的，吃吧。你这船的人就啊，我的神昨晚告诉了我，这里不会有事。”然后这保罗呢，就吃得香甜甜的，他吃了，别人就是担惊受怕，吃饭都吃不下去，这叫平安。明白了什么是平安了吗？我没跟大家讲道理，我全是讲的故事。明白了吗？明白了什么是平安了吗？不要。明白了。耶稣基督的信仰是生命，不是一个啊挂在天上给我们画个饼啊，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吃到这个饼啊。啊，这个凡人的夏天呢，就是他不可能这种平安，不可能平安。这种平安呢，是属于神的儿女的平安啊，别人不会，不可能有的啊，不可能有的。那你生活舒服当然是平安，外邦人得了平安，住地平安，那个哥的。好，那么这个啊，这个哥呢，就是他没有平安，只是生活呢起起落落，热就热啊，冷就是冷啊啊。难受就难受，跟现实人一样，就但是大家，我不是挑人家的问题的，我没挑。这篇文章我推荐给大家，它的文笔真的好，真的优美，你可以照着抄写一遍啊。我小的时候呢写文章，有的时候我写不好，我就把别人的文章抄一遍，这个文章我就愿意抄在我的笔记本上面啊，抄下来。那个以前日本写的那个散文叫《飞鸟》的，有散文了，《全与飞鸟》，我都把它从头到尾啊抄写过一遍。一遍两遍我忘记了啊，可能把鲁迅先生的写的好一些优美的文章，把它一遍一遍的抄啊。这首歌呢，我给大家啊，这首诗呢给大家讲完了啊，然后呢，我再给大家讲第二首。其实刚才是还没有下雨，现在已经下雨了啊。这位下雨的也是很优美的，也是很一个普通人写的啊啊，现在下雨了啊，我们外面也在下雨，我深圳这里下雨了啊。我很喜欢下雨，那下雨我给大家读给大家听啊，都是很普通的人啊，不是，还是著名作家写的。夏天是我最喜欢的季节，它没有春的生机、秋的收获和冬的纯洁，但它在我的印象中是最热闹的。夏天我之所以喜欢它，是因为它爱下雨，而下的是倾盆大雨。不像春天的和风细雨和秋天的绵绵小雨，在下雨来临之前，先是天灰蒙蒙的，吹一阵狂风，接着天越来越黑，噼里啪啦，一道闪电在天空中画了一个直子，这个直子又闪又亮，如同一个光滑的鸡蛋立了一条缝。哎呀，这个比喻真的是精彩啊！这个比喻精彩了，你看，如同一个光滑的鸡蛋壳立了一条缝，伴随着这条又闪又亮的缝啊。老师，哎，这谁写的？那么叫张其娟的人写的，不知道不了解他啊。我在网上搜到的啊，散文网上面搜到的，不了解，作者没有什么介绍啊。都是很普通的人写的，但是很有才华，真的很有才华。伴随着这条又闪又亮的缝，成千上万的小雨点儿从天降临了。不一会儿，这个院子便全湿透了，雷越打越大，雨也哗哗哗的使劲地下着。它落在我家的窗户上，把我家的窗户打得啪啪啪啪的响。仔细听，仿佛一颗颗又大又圆的黄豆落在玻璃上，就好像一位演奏家在打节拍。雨一滴滴接连不断地下着，我站在窗户前观赏着这美丽的雨景啊，这雨真像是从天上连到地上的透明巨大珠帘，
站在这珠帘前观赏它后面的景物，看起来朦朦胧胧，美丽极了，很有一点神秘的感觉。雨下了好一阵子，终于停了。我来到院子里一看，当初还是尘土飞扬的大地，现在已经被雨水冲刷干净，变得一时一尘不染。院子里很湿润，人站在院子里凉湿湿的，舒服极了。再看看院子里美丽的花朵，碧绿的小草，茁壮的树木，好像是喝饱了水一样，看上去精神极了。特别是院子里那棵桂花树，枝头上还挂着一滴滴小水，远看那水滴亮晶晶的，犹如一颗颗宝石。小鸟又飞回了树枝上，在枝头叽叽地叫着，那叫声像银铃一般清脆悦耳，在整个院子里回荡。啊，我爱你夏天，但我更爱天空的精灵下雨。啊，这篇文章啊，我们啊看一下文字方面哪一些地方不好理解的地方啊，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啊。春的生机，秋的收获，冬的纯洁啊，这些话语真的写得很好，很美啊，很对比的啊。倾盆大雨，和风细雨，绵绵细，这三种雨的感觉你能够区分吗？你觉得？倾盆大雨啊，他们已经那个科学的方式来表示啊，啊，因为他没办法去测啊，24小时的水量啊多少毫米，没办法测试啊。和风细雨那是春天里头的啊，风比较小啊。秋天呢，雨呢它比较多，一天今天明天后天甚至一个礼拜都在下雨，这叫绵绵绵绵的。绵呢就是连续不断，就是绵。倾盆呢是雨很大，和风呢就是雨很小啊，叫和风细雨，绵绵小雨，倾盆大雨啊。啊，那英语那个倾盆大雨叫 dog's rain 啊，就像狗一样的啊，掉下来。在下雨来临之前，先是天灰蒙蒙的啊，然后在下雨这个声音呢，噼里啪啦、噼里啪啦的，声音要打在那个屋顶上面啊，那种声音了啊，然后闪电的这个之字形，这文笔啊真的是很到位啊。虽然是普通人写的文章，绝对不在于那些著名的、优秀的作家以下，大家知道吗？我们不看名气啊，我不看名望，我就看好作品好不好，真的好。那为什么人家不出名呢？在中国社会是这样子的，那像这些优秀的啊文作者，一个他写的内容呢，都是一些小孩子，就是吃喝拉撒，然后他在文化禁锢下面，然后能够出名的，往往是特别有关系的，知道吗？啊，某个作家提拔，什么作家协会把他提拔到顶上去啊，让他出名了，把他书给出版了。像这些作家书就很难出版，是不是写得很好？我是很欣赏他们的。雷越打越大，啪，那个雨是啪啪啪的响啊，朦朦胧胧的美啊。这个雨的这朦朦胧胧，朦朦胧胧就是模模糊糊看不清楚，但是很美啊，一种浪漫的情怀在里面。刚才尘土飞扬，现在呢一尘不染，你看这个词语连得多好，尘土飞扬，一尘不染，这词语连在一起。显得多好啊，是吧？然后啊，那个啊，碧绿的小美丽的花朵，碧绿的小草，茁壮的树，像喝饱了水一样的啊，喝饱了水啊，人啊，你渴的要死啊，渴了半天，现在呢，喝点水怎么样呢？不渴了。人很精神的，人很精神的，大自然就是你看，描得好传神的啊，多么的写真的生活啊，我就很喜欢这种文笔。很古典的，很自然的，让你感觉到他的美好的生活，跟你分享了他生活的那种快乐，这就是文字的力量嘛，对不对？当然他不属灵啊，不能够跟你分享真理的信息啊，或者属天的啊，他没有这个能力，你不能勉强他，对不对？但是他文笔能够写得这么精彩啊，这是非常难得的了，非常难得的。你看那个水滴亮晶晶的，犹如一颗颗宝石。
那写的多好啊，对不对？然后那个枝头的那个小鸟，像银铃的声，清澈如玉，整个生活充满了美，充满了享受啊，这多好啊，对吧？啊，这种写作方法呢，就是说啊，它主要是按照时间的先后的顺序啊，就我现在给讲它的优点啊，它让你呢，为什么夏天的雨般这么让人喜爱？为什么夏天的雨让我这么渴？然后呢，它的语言非常短、开心和活泼的语言，对生活充满了一种乐观、积极的追求啊，这很不错的，对不对啊？就和现在在这个充满抑郁症的时代，在真的充满这个焦虑的时代，能够写出这么优美、乐观、阳光的文字来，不多啊，真的不多，很多人都是很悲伤的、很苦的啊，难得啊。这是一篇非常好的文章，给大家分享一下。啊，我们休息一下啊，9:26我们再过来，9:26过来。老师，哎，那个写作方法我还没看啊，完。没关系，等一下我把这个写一下啊，好，谢9:26，谢。没问题。就是比较知道军情内幕的人，上了之后那就投降了。这个小头目就说了，说现在啊，谭将军正准备撤退呢，因为粮台不足，没粮了。说如果您现在兴兵反攻，必定能够大败宋军。北魏的首领听到这之后呢，半信半疑，因为他知道谭道济用兵神算。这是不是计谋呢？啊，他呢就想要观察观察，看看那个谭道济缺粮是真是假。于是这天晚上，趁着明月当空，他们悄悄的上了城头，扒了垛口，往谭道济那军营里边瞭望。其实谭道济作为一个军事领导人，他已经预见到。他缺粮的信息有可能是带到北魏的营中，谭道济就想了个办法，把自己最亲信的将官找到一起，面授机宜，告诉他们这么办这么办，你们都按照我说的这么去办。他这些部下又找了一些自己亲信士卒，让他们到河套那个地方去拉沙子，拿那个装粮的口袋。先装上大半口袋沙子，然后这上头呢再高了一个口袋，里边装的米，拉到营里边腾出一块空地来。这块空地离着敌人的那个城池最近，在这空地上量这口袋，旁边有人弄着秤，在这过秤腰，腰完了一口袋之后，给一个签子送到那边去，那边有记账的，这边还喊唱筹嘛。就那个筹，那个筹码，这边喊了210斤，那边记上是210斤，这一口袋量完了220斤，那边记220斤，这200斤，这么嚷啊，连城上的人都能知道。城上的人往下一看，谁说谭道济没粮了啊？你看那是多少粮啊？后继的粮台到了，这不在那喊呢吗？200多斤一口袋，200多斤一口袋，正往那边码呢。这营里边呢，还有的故意的撒出点米来，漏到地下。哎呦，你看这米都撒了，收起来。这样一来，魏军守将就没相信降兵的话。谭道济呢，让这人把这个粮食垒起来之后，传命令：今天晚上我们所有的士卒，把盔甲都脱下来，打成包。驮在马上，穿着便装，往回走，撤退。这个命令一传下来，所有军营中的将士、军卒都把盔甲脱下来，穿着便装，整齐队伍往后撤。往后这一撤，城上的这个魏军首领又开始琢磨了：他们这什么意思啊？
把盔甲都脱了往后撤啊。哦，这引诱我们出兵，引诱我们出兵，他营中设了埋伏。哼，少来这套军不厌诈，我懂得，我们呢不出兵，谭道济就用这种办法，几十万大军连夜撤退，所以这就唱筹粮杀处处，就是说用一种无当作有，用一种假象掩盖真相。好了，这期大话成语我们就到此结束，下期再见。相约有期，大话成语。今天呢，我们这第一条成语叫不期暗示，出自《列女传》。春秋时候有一个魏国，这个魏是宝贝那个魏。魏国有个魏灵公，就是国王了。这个魏灵公啊，有一个贤夫人，这个夫人有时候跟着这个魏灵公一起临朝，对满朝的文武大臣他都有他自己的看法，而且魏灵公回到宫院里边之后，有时候就跟自己的夫人议论他的朝臣，比方说说你认为张三这个人怎么样，这夫人就说了他是怎么怎么怎么的，李四呢他是什么什么性格，王五呢他是如何如何。所以这个魏灵公一问他的妻子，他妻子一谈自个儿的见解，魏灵公就觉得他这个妻子的见解跟他的见解基本相似，甚至于有的时候还高于他的见解。这魏灵公心里对这位魏夫人就很佩服。这天晚上，魏灵公啊跟这魏夫人两个人在屋子里边正议论朝纲中的事情呢，议论着忽然听见这个宫院的外头由远而近有车马的声音，马铃铛声马蹄声车轮声混杂在一起奔着宫院的方向来了。魏灵公听到这里把这话就停住了，你听有车马来。魏夫人说是啊，这是谁呢？听了一会儿，这车马到了宫院外头停住了没动静了，又过了一会儿听这个车马从另一个方向越来越远的走去了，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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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魏灵公就问他的魏夫人，你揣测这个人会是谁？嗯，我这个宫院外边一般的百姓是不让走的，敢在这里走的起码是朝中大臣，那么你说是哪个大臣呢？魏夫人说这个不用三猜不用两猜，我敢断言这个人就是大夫居伯玉。居伯玉你敢肯定是他吗？肯定是他，没有第二个人。魏灵公说你怎么知道就是居伯玉啊？你从哪里知道的？你会算卦？魏夫人说我不会算卦，就是根据我的推测，朝纲之中我认为尊敬你忠于你的谁也比不上大夫居伯玉，今天晚上肯定是他从远处来了，来到咱们宫墙外头，按照我们国家的规矩，大臣走到这里要下马，要向着宫院施礼，然后走过去再上马，那么晚上了还能在这儿按这个礼节行动，只有居伯玉。你信不信吧？我认为就是他。嗯，魏灵公说：“我明天我就问问。”魏夫人说：“你就问问吧。”转过天来，魏灵公升朝，问满朝文武大臣。各位同学，上午好啊，欢迎你们。刚才呢就是和大家分享了这篇文章的优点啊，这是真的是一个写的非常美的散文嘛，当然下一个是真的这个世界，如果你成为看名气的话，其实很多优秀的作家真的不如我们这个普通的什么张继娟啊，刚才这个中医啊，
这些普普通的作者，这些文笔真的写的优美啊，但是社会影响力很低啊，所以不能看外貌，不能看外貌。你，我宁愿学这些普普通通的作家的文章，只是呢，它题材呢比较小。刚才讲，就中国这环境下面的，你不能让写一些很伟大的题材，像鲁迅啊，而且讽刺性的东西啊，真的。好，我们再选一篇啊，再选一篇。这边我把它关掉了啊。刚才这个是回忆语啊，就是也是用报纸撑着，日报上面的啥，这些这小刊物上面的，他有一些这文章真的是写得好。而夏天的故乡，他也回忆他家乡下雨的回忆啊。我们来欣赏一下啊，欣赏一下这三篇文章啊。很多人啊，在这个网站上面的，我要往这一个来去。很多人不喜欢夏天，认为夏天炎热烦闷，有湿绿的蚊蝇啊，有刮噪的蝉鸣，总是令人不愉快啊，令人不快。哎，我喜欢夏天，喜欢那淋漓之境的雨，淋漓之境的雨，喜欢太阳毫无保留的热忱，喜欢植物无所顾忌的生长。你看这语言好对称啊，喜欢万物呈现出最旺盛的生命力，也许夏天是再不会想家的季节，外乡和家乡何其相似，走到哪都有一种身处故乡的错觉。但其实想家是人们骨子里的情感，最好的外乡与无法替代心中的故乡。心中的故乡，即使普普通通的几滴雨也能在心中洒落成一幅画。故乡的植物竞相生长，禾苗整齐，野草缠绕，藤蔓借助树的力量勇敢地攀援而上，有点像离家外出人们的不屈不挠。母亲的菜园一定生机盎然，绿色的辣椒，紫色的茄子，红色的番茄，长长的黄瓜和豆角，还有圆圆的南瓜，这些东西不能想，一想起来就会流口水，就会想陪着母亲说说话，就想对着远处的故乡无奈的笑笑，然后再情不自禁的流出几滴泪。故乡的河里总是热闹悲欢，很多光着屁股的孩子在游泳，这是少年时的情景，也是夏天最大的乐趣。摸抓鱼摸虾不一定有多大物质上的收获，那确实啊，但那种精神上的满足感多年以后仍然令人难忘。其实在外打拼的人何曾不是在人海里游泳，又何曾不是在抓鱼摸虾。所不同的是，我们更在意现在的物质收获，因为我们必须生存下去，生存下去才能想家，才能美美的想那些童年往事。故乡的树荫下聚集了很多人，老人们在有一搭没一搭的聊天，聊成年往事，聊故乡的历史和现实。从河里爬上来的孩子们闲不住，他们在地上画鸽子，下各种各样乡间流传的土器，真是不亦乐乎。男人们打牌神情专注，不时爆发出得意的笑和互不相让的吵闹声，越是这样的热烈的场面越吸引人，有很多人在围观，偶尔惋惜，偶尔兴奋，比自己打牌还带劲。有许多女人围拢在一起，手中做着活计，或者纳鞋底，或者打毛衣，总之是不得闲的，不得闲的，还有他们的嘴不停地说着话啊。张家长李家短，时而有几声叹息，时而又爆发一种哄笑，神情转变之快，就像夏天的情侣之间。夏天的故乡是有荷香的，庄前有池塘，庄后有池塘，庄前庄有都有池塘。哎，
你这个鼠标好像没有指到你读的地方。哦，指啊，是不是出来？我这个等一下，我有个办法，我再重新共享一下，它有的时候是那个网速啊，网速传递有点问题啊。我动了啊，它没动，我退一下啊。啊，先看我的网啊，现在看我这里啊，张左张右都有池塘，池塘里长满亭亭的荷，圆圆的荷叶渐显露出身体。没事，把家把话筒关一下啊，谢谢你啊。露出出污泥而不染的莲花，想到故乡的荷塘，心中便弥漫一阵芳香。这些年在外乡，哭过、笑过、失落过、得意过，但只要想起故乡的河，那看似普通的河，仿佛有无限魔力，能让我瞬间安静，能让我心情平复。为什么会有这种声音？给大家解释一下，这是什么东西？为什么会这么写？啊，这个你不要抄写啊，不要抄写。中每一个人心目当中都有一块圣地 ，Holy Land 啊，每一个人心中都有一块圣地，这块地方是我们心中最向往的地方。那么一般人如果他不认识上帝的话，他会把他的家乡或者说异国某个地方当作他心目中向往的地方。啊，中国人有一个成语叫故土挣钱啊，这是我出生的地方。他一种土地崇拜啊，江山社稷嘛。知道吗？这种土地崇拜，我的故乡是哪里？你的故乡是哪里？每一个人呢，都有一个心目当中的故乡。好，每一个人心目当中有一个故乡，而且曲子啊，各位官员，更美的家乡，是不是放不出来了？不知道为什么，今天放不出来了啊，算了，嗯。如果你的故乡不是更美的家乡，不是耶稣基督的带来的新天新地，那么我们就特别的眷恋某一个地方，大家知道吗？所以它会产生的魔力，实际上是不是有魔力，是在偶像崇拜，知道吗？我们把地上的当作永远的家乡，那么呢，这个永远的家乡呢，就会产生一种魔力，明白吗？它是一种宗教心理啊。打个比方来说，我可以举个例子啊。毛泽东啊，这我们国家原来的领袖啊，他每次遇到了很艰难的事情的时候，你知道他怎么办吗？遇到很艰难的事情的时候，他就跑回他的老家啊，湖南韶山啊，从那个滴水洞里头，滴水洞是他小时候玩过的地方，他喜欢在滴水洞里头啊，在那玩耍。现在滴水洞修得很美啊，能够防原子弹。但是这是人的一种的这样的这样的乡土情节，这是乡土情节。你说那伊斯兰教他跪拜的时候，你知道朝哪个方向吗？伊斯兰教他敬拜他的神的时候朝哪个方向，大家知道吗？哪个方向你知道吗？麦加。明天我们上一个礼拜学了麦加，还记得吗？麦加学了个世界历史的时候啊，有些同学可能没有学啊，就是小学生啊。然后呢，那个原来犹太人啊，他流亡世界各地的时候，比如说那个但以理，他跪祷告的时候往哪个方向祷告的？什么？但以理祷告的时候，往耶路撒冷。哎，对，往耶路撒冷方向。就每一个人心目当中有个圣地啊，有个人圣地，有的是耶路撒冷，有的是呢。麦加，中国人呢就是他的故乡。一般情况下呢，故乡有些人呢比较从向往台湾啊，有些人可能向往比较美国。现在时代不一样，有人就向往台湾，向往美国。他认为美国呢是他的心目当中的圣地，有的人呢觉得台湾呢是他心目中的圣地。
还能记得北欧啊，某个地方是他心目中的圣地啊。以前共产党啊，新闻圣地叫莫斯科。莫斯科外的晚上，然后啊，这什么唱的？就是隔着莫斯科郊外的晚上，他们向往的叫莫斯科，因为莫斯科呢是领导世界革命的地方啊，带领啊世界人民进入共产主义社会，所以很多党员呢就向往莫斯科啊，想到莫斯科去旅行啊，看看列宁的坟墓啊，或者现在你说的，就是每个人。那你的地方在哪里？你心目当中最向往的地方是哪？你心目当中向往的地方是哪？你心目当中向往的地方是哪？你最在乎的事情是什么？那我们现在是耶稣基督再来的地方啊。这种如果这东西不是我们的追求的话，你的信仰有一天会失落，甚至现在已经开始失落了。如果我们追求的地方啊，最荣美的地方不是耶稣基督再来的新天新地，而是地上的中国或者美国、日本或者韩国，那我们的信仰会崩掉啊，会崩掉，实际上已经开始崩了，已经开始崩了，是不真实的基督教信仰啊，没有真实的福音在里头，知道吗？那么他们就觉得啊，我哎，故乡的合法有什么魔力啊？魔力嘛，哪有人魔力嘛？他就是个合法而已，他能有什么魔力啊？那合法老了就变成偶啊，对不对？祭天连意无穷无穷碧啊，映日荷花别样红，这好看而已嘛，哪来的魔力嘛？跟大家解释一下，这是宗教心态啊。很多时候觉得自己是一只蜻蜓，飞来飞去，疲累时真想落在故乡简简的小河上，想家嘛，顺便在清水里看看自己的倒影和自由自在的小鱼小虾，打声亲切的招呼啊。思念故乡的情感如旧，在夏天最浓厚，一桩桩往事就如一杯杯佳酿，慢慢的瘾就会渐渐迷醉，其实醉了也好，醉了也后以后，遥远的故乡就到了眼前，周遭的人群成了乡邻，岁月在夏天里变得可亲可近，每个人的身形都可以自由的在故乡穿行啊，就是啊，在夏天的故乡啊，他呢，这个作者呢，刚才文字，我们先把文字啊，思虑的文音啊，就是蚊子咬人嘛。当然你们家庭比较好一点的住的楼层比较高，因为蚊子比较少，还有呢蝉鸣，有些人讨厌那个蝉的叫声，我还是蛮喜欢的。他为什么喜欢夏天呢？淋漓尽致的雨，毫无保留的热忱，无所顾忌生长的植物啊，还有几滴雨啊，这滴雨呢在心中呢落成了一幅画啊，这个画呢使他想念自己的家乡，这是一个普通人的人之常情啊，我们不能够苛求别人啊，跟我们每一个人一样的话啊，追求啊更美的家乡。所以我推荐给这篇文章给大家的，真的是一篇很美的文章。我建议你打印出来啊，学习学习啊，模仿他的这种写作方式啊。你看啊，这每一句美，他的优美的文句啊，这里用了什么样的修辞方法在排比啊？喜欢淋漓啊，对比，先生成对比。思虑的蚊蝇啊，刮噪的蝉鸣。这下面呢是排比的方法，淋漓喜欢那淋漓尽致的雨，喜欢太阳毫无保留的热忱，喜欢植物无所顾忌的生长，喜欢万物呈现出它这旺盛的生命力。这种排比句啊显得很好，很有气势感啊，把这个夏天的美好就说出来了，然后呢，一些很温柔的笔调啊，即使普普通通的几滴雨，能在心城洒落成一幅画啊，好有想象力。雨滴在心城呢，画就中国的那山水画，那美的啊。然后呀，在这个时候呢，他想着家乡、外乡、他乡的一些比较啊，在外面呢，为了打成品世界，的心里呢，还想念有个家乡。想念什么呢？家乡有什么好呢？家乡就是人好，谁啊？想着妈妈啊。那农村里头的妈妈呢？就菜园啊，
有绿色的茄子啊，辣椒、茄子、番啊，绿色的辣椒、紫色的茄子、红色的番茄、长长的黄瓜和豆角，还有圆圆的南瓜啊，就是它的故乡各类的滋味啊。故乡啊，这雨当中呢，就是还想呢，夏天的游泳啊，夏天的游泳啊，这个抓鱼摸虾啊，这个快乐的往事啊，不是说想吃鱼吃虾啊。这个我能够特别能够理解他这种情怀啊，一个人喜欢钓鱼了，但是他家里没有鱼吃了吗？肯定不是，对不对？谁没有家里没有鱼吃啊？去钓鱼啊？抓鱼更不是为了吃鱼去抓，就是喜欢那种感觉，抓到鱼的那种感觉啊！我给大家讲个故事。民国时期啊，山东省省长韩复渠啊，韩复渠呢没读过什么书啊，所以山东人给他编了很多笑话啊。韩复渠呢去学校去考察，他发现学校一个东西不好，什么东西不好呢？那些小伙子啊，穿着短裤，光着膀子啊，在那个球场上面几个人抢一个球，大家觉得怎么样？抢一个大大的篮球，一群小伙子啊，抢一个球，穿着短裤，他觉得不好。最好的是每一个人发一个球，不用抢。你觉得如何？你觉得如何？同学们，都还在吗？你们上课还在吗？看一下，人还在吗？在。啊，在啊，在啊！每次发一个的话，就没法那样的，玩篮球了。篮球本来就是要抢着玩的。对，是。就是说，你如果任何活动啊，各位同学，你讲的很好。任何活动，你如果体会不到别人的快乐，那跟你白说了，对不对？那抓鱼也是这样的。他说抓鱼，我不是为了那个东西，抓鱼的魔啊，物质上面有什么收获？我想吃鱼啊，想吃虾啊。我抓鱼摸虾，难道想吃吗？不是，那种精神上的满足感，精神满足。打球也是这样。粉条、猪肉、白菜、豆腐。啊，停一下，停一下，小同学，停一下。啊，网上一点交流一点不太畅通啊，也是一打开呢容易吵啊，一关掉了呢容易没有回应啊，这个东西是个矛盾啊。啊，这里想了一个夏天的乐趣，第三个呢，夏天乘凉的感觉。就老人妇女啊，老人呢在聊成年往事啊，孩子们呢在下棋在玩啊，男人们呢在打牌，女人呢做手工啊，在聊天啊，说闲话啊。还想起故乡的嘛，河水啊啊，河乡池塘啊，这些呢就能产生一种浓厚的啊怀乡的感觉，怀乡的感觉。这边最后一句话显得很精彩，思念故乡的情感像酒一样的，想多了呢，越来越浓厚啊，越来越想回去啊，去看一下啊。这人啊，是一个很特别的生命的存在啊，他不是靠你吃饱了饭啊，就能够满足了的。我衣服穿得很好看啊，我人的饭吃饱了啊，不管是信不信耶稣都是一样的，我们心里头都有一个很大的。空洞的东西是空的啊，这世界上面东西都没办法填满啊，你好像是在故乡的世界，但你回故乡了以后呢，你还能干什么呢？那你的心里就满足了吗？你马上就想跑。就我们回故乡了，我经常了一年回去了，妈妈在的时候一年回去有个56次啊，少这个也是2次，对吧？但回来以后待几天呢就想跑。我们内心永远有个空洞的东西，只有上帝和他启示的道才能够填满我们的空啊！啊，你思念故乡没有用啊，你想念美国也没用。你到了美国去了以后，昨天一个姐妹个不是昨天了，前天星期一啊，有一个姐妹到我们家，他们在国外生活，其实国外呢他们是也很多艰难啊。我们以为我们在国内生活的啊。久了的人就讨厌国内文化专制啊，各方面啊，人啊，有暴力啊，社会腐败啊，还各种的东西我们看不惯，对不对？那我们到国外去了，到国外他是这样子，他们在泰国，我们讲这个故事啊，泰国有很多那个跟孩子们
陪读的老妈妈，陪读妈妈，让他开车的时候啊，跟人家撞了，把人吹火。那泰国的警察呢？你的错，凭什么是我的错？你是外国人，你在我们的土地上面撞了人啊，你的错，就被人家欺负，对不对？你在国内没人讲这句话，不然说我跟别人发生车祸，车祸了，一定是我的错啊，也可能是别人的错嘛，是吧？但是人家就这么歧视你，你怎么了？就歧视你怎么了？因为你是外国人，嗯。那我爷爷朋友啊，我们教会有些、移民到国外的啊，他跟我说，他美国人就骂你 Chinese， 骂你 Chinese。那你怎么办？你怎么办？这地上人啊，当然有好有坏啊，先有法治啊，有对你人权的保障很尊重，但是呢，代替不了我们心目当中永远的故乡啊。主耶稣的同在，一个人不管在哪里，关键是有神的同在。神的同在这东西看不见摸不着，但你心里头有真实的经历。我出过国。他前天跟我说的，他从国外回来，要不然我也没去过国的。这边我们学了三篇文章啊，同学们，我们学了三篇文章，三篇文章。三篇文章呢，这三篇文章呢代表三个不同的夏天。一个是呢夏天的反夏天的怎么反雨的呢美然后呢雨的思念从不同的角度写雨的，有三个不同的呢作者写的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接着给大家，就是因为我自己先喜欢了大家因为读文章的时候不一定要读很有名望的文章这些文章呢真的是写得很好，三篇文章，凡人的夏天，下雨，夏天的故乡，他给人带来很多美好的分享，真的是，他是非基督徒写的你们我已经发到那个群里头去了真的写得很美那我这里呢给大家介绍一些雨方便大家认识一下作业呢很简单作业是呢就是说你观察雨天现在外面也在下雨的下雨天然后你觉得下雨天哪些有趣的好玩的记忆深刻的东西你把它写下来你首先要自己喜欢，各位同学写文章首先要自己喜欢，你不要想着小老师喜不喜欢或者是别人喜不喜欢，别人很难说很难说，萝卜白菜各有所爱，你写的最美也有人不喜欢，是吗？但是获诺贝尔文学奖的人，比如说莫言也好还有像海明威也好，伊三宁也好等等很多的作家诗人，泰戈尔他也不是所有人都喜欢。你问一下路边的多少人喜欢泰戈尔，你问一下读过书的人，你问你身边的人几个人读过泰戈尔的诗，几个人读过莫言的小说，几个人知道什么叫大江见山了，多少人知道夏目漱溟，多少人知道托尔托夫斯基，不知道对不对？他当然要知道，他欠你的吗？他欠托尔斯基的钱吗？所以说呢，你写文章你不可能让所有人都喜欢，那你首先要自己喜欢，你们记得吗？我们跟你讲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则，老师，哎，可以写关于夏天的散文吗？是的，没错，可以啊，可以啊，不可以啊，没什么不可以的，你写文章什么的，但是不管你怎么写你注意一点你首先要让自己喜欢，你要自己喜欢，然后。当然是荣耀上帝我就不讲神学了，凡是荣耀神，凡是造就人，怎么样？凡是不过才瑕疵，这个基督教伦理学我就不给大家，今天我不是给大家讲神学或者说讲圣经，但是你自己要喜欢你自己喜欢不一定对但是你首先一定要自己，你心里头一定要真实的感动或者说叫什么
发自内心的真诚，你不是装给别人看啊，那就麻烦了。你写作就越写越来真诚了，真诚的东西啊，你才能够感动别人，对吧？我们不要好文章的一个优点，我们基础同学就是能结果子。首先你的生命啊，那么我好文章我给大家讲一下什么叫好文章啊。很简单啊。就是啊。帮助人结出生命的果子，这是好文章。这世界跟世界的标准不一样啊！啊，我这是我的一个追求啊，我个人的也是这么追求的。我不追求影响力有多大啊，多少人喜欢我，我这个我做不到啊。我曾经也有上十万的啊，包括信耶稣以后，有篇文章到八万多了，后来被人家删了，得阅读量了，那个是没有什么意义，那多也少。有什么重要？这关键是人家对你身边，他产生一种悔改，啊，产生一种呢追求啊，产生一种渴望啊，就渴望更柔美的家乡。他呢悔改，能够结出仁义的果子来啊啊！他然后呢，他软弱的生命呢得到了呢，得到了安慰，他罪恶的生命呢想要悔改，当然也会有人讨厌你，你英勇，不要指望所有人啊。每个人都恭喜你或者不理你，你显得越好，有人越讨厌你，因为那些不想结果子的人就很讨厌，觉得你是法利赛人，老是责备罪恶，老是你这个宗教狂一个神棍老是写一些关于圣洁的东西你就不能够写一些吃喝拉撒，写一些个不能，他也很讨厌你，因为他每个人追求不一样，知道吗？就主耶稣是很多人都讨厌的，甚至把他钉十字架，对不对？何况你信耶稣的人呢？就跟大家讲一下。今天的作业就是这一篇我来发给大家我现在的那个微信呢是关着的，微信的手机都是暂停的，你们有没有什么问题我不能够方便发挥，你们有没有什么想法？下雨天是个很开心的事情我跟大家分享一下下雨天的故事。所以网络沟通有点不太好，有时候家里话筒都打开来的时候呢怎么样呢，你说话就方便一点，但是又吵那关掉了呢，大家回话的时候呢也不及时这网络上我就独唱了独台戏下雨天以这生活的角度去感受比如说我儿子小他们喜欢下雨天穿着雨衣穿着靴子在水里头来趟来趟去这是他们的喜欢，然后在水里头跳来跳去，那我长大的过程其实也是这样的。我们在下雨天，我喜欢我们老家的那个下雨我老家的屋顶上面下雨有声音，现在屋顶上面下雨没有声音我是住三楼，上面还有个四楼，还有个五楼那五楼的声音又在放那个也不是平台了，基本上是三楼，我们就听不到楼上的声音了那我们这个屋子呢也看不到滴水的屋檐的水但是我们看那个听到那个晚上下雨打在玻璃窗上面的时候呢心情特别好心情特别好，我写文章的下雨的灵感特别好那深圳下雨呢 你基本上下大雨的时候你不要出门不要出门，一出门呢也是你打伞没用，雨特别大深圳广州都基本上都这样子，下那种狂风暴雨的天气你就再别出门国家也会昨天还是前天发了个黄色预警山里头是挺美的而且这边的环境很好环境很好，因为到处是水泥路还有石头路不至于烂泥你在乡下的时候出门呢都是一身下雨天都是一身烂泥尤其我们小时候出去读书一身的泥巴求神怜悯那没有别的话我就做结束祷告本来是希望你们大家发言的，大家发言呢就是还是不是很顺畅我们在天上的父神就帮助我们去体验这夏天的雨观察这些生活的美好我们从这些优秀的文章里头真的学习到很，我自己都学习到了很多的
优美的文笔啊，那他们的传神的表达，只是生活的题材太小了。我们生活在一个文化专制的社会里头，我们的思想呢很容易受到禁锢，我们的文化呢，文化也受到禁锢。求主怜悯和帮助我们，是我们等着如何按照你的心意生活。主啊，怜悯和看顾我们，使我们同学能够掌握这中文的表达方法，能够学习这些啊优秀的啊作品。不要看他的名望，不要看外表，就是学习优秀的作品就好。主啊，怜悯和帮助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